你啊！但是我一定要抓到你！先赢我再说。小史密特，现在还不晚，只要你放弃，与我们手上的怀表，要先重新来过不是不可以。我保证你能回到你的世界，警察也不会再找你。该放弃的人是你，我绝对不会把明雪交在你的手上的，是吗？那就真的没办法了。你没事吧？雨轩，只有杀掉廖宇轩，历史才不会重演。我做的一切都是为了保护你。我听不懂你在说什么，我先送你去医院。不用，来不及了。我是来自另一个时空，在那个时空，我是史密特，和我的米雪相爱。时空是个很奇妙的存在，它们看上去那么的相似，却又完全不同。只是蝴蝶受伤了。史密特，你说我们死了之后会去哪里啊？傻瓜，你也知道，空气中的微生物含量这么大，我们死了之后就会分解成无机物，消散在空中，就像刚才那只蝴蝶一样。诞生一个生命这么困难，死亡却让人消息如此快。所以我们要尽量让自己不要出现太大的伤口，伤口太大暴露在空中，我们就没有机会存活了。我一直都很小心。我现在在做时空怀表的研究，如果可以回到过去去提取空气中的化验资料，那对于现在的情况就会大幅的改善，到时候死亡率就会大大的降低了。一雪啊，你不是一直想让我陪你去看天数吗？那等我实验结束之后，我们你就知道天天忙实验，等你成功的时候都不知道什么时候了。那你看，是玉石，好特别哦。你什么时候准备的？就一直带在身上啊。那不如我们傍晚就去天数许愿吧。说好了，不可以再变。好。我一直以为我们会永远的在一起，没想到。明雪，你的史密特又失约了吧？我完全看不出他对你有多喜欢，还是说你更喜欢作践自己，去迎合男人？滚！我不想看到你。明雪，你走开你！你不要走啊！我是爱你的，明雪。明雪，明雪，你走开！你不要
明雪，我才是最爱你的，你为什么不接受我？你放开我！为什么？为什么不爱你？你放开我！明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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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送你去救护站，我送你去救护站。我不行了，虽然伤口很浅，但创伤太大，我已经快不行了。不会的，不会的，明雪，都是我不好，我天天做实验没时间陪你，以后我每天陪你好不好？去你想去的地方，做你想做的事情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明雪，明雪，明雪，啊！啊！我恨廖宇轩，是他让死神抢走了我的米雪。如果我准时赶到，也许就不会发生这样的事情。因为他才会死。他离开我之后，我无时无刻都在想他，想我们在一起的时光。我知道，我的心已经被掏空了。我用工作来麻痹自己，直到终于做好那只怀表。我好想你啊！他是我剩下生命的所有支柱。我想穿越时间回到过去，我要救米雪。没想到怀表出现故障，让我意外穿越到这个时空。平行时空之间完全是两个世界。没想到怀表背后还有这样的故事。当时的我很绝望，直到看到了米雪，那一刻，我突然感觉到，是老天爷刻意安排我来到这里，为了给我一个重新和你相爱的机会。米雪，对不起，我只是不想让你受任何伤害。我第一次见到你的时候，我就在心里发誓，这一次无论如何，再也不要离开你。所以你在跟我道别的时候，你就想好了，用另一个人的身份留在我的身边，对吗？对。米雪，米雪是我啊！我不认识你，怎么叫我的名字啊？米雪，我
我好想你啊！所以廖宇轩才会性情大变，爱上米雪。不管我再怎么坏，我从来都没有想过要伤害你。跟我认识这么久，我的真心你应该感受到。没事，我们去医院。你会恨我吗？我不会恨你。就当做是我送你最后一个礼物，好吗？我们去医院好不好？啊！警察先生，快点，我要去医院。雨轩，走。来不及了，史密达，我不是输给你，我是输给他。答应我，千万不要离开他。米雪，这一次我真的要看到你了。我好想你，米雪。雨轩。